进行我们的麻辣音乐团，今天进行的是车展美女哦。是我们的一世代应援团机车二人组，梁光平先生、宇多飞小姐、曹希平先生。谁摆的姿势会拉低车架？请把耳机戴起来。你觉得呢，曹哥？你知道我有答案，你不知道。你们俩先讲，后讲。你们俩先讲。好，我们先讲一下啊，不先讲。啊，我先讲了，我先讲。我觉得是卡里啦。怎么说嘞？因为说，我觉得一个女孩子她长得这样，身高是不高啦。那如果车展的话，有的车子款式比较大嘛。那她又同时，我觉得她眼睛老是斗鸡眼，吸引人家的目光是在车上，但是这个车展小姐也要有一点。有点这个仪态，但是我觉得他可能没办法胜任。你在讲一号啊？一号哦，哎，一号 Kelly 是从美国回来哦，对啊，对，他从参加过很多美国国际车展哦。他的身高我觉得比较略逊一筹哦，这样，所以你是从身高来判断，有道理，这样不太狠。不会不会不会，我等你讲。我觉得是，那你来一下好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来 Joyce。来，各位观众，来，夜班笑话，你在回来哦，来，还来嘞，还来嘞。第一题了，来，请看我们的第二题是什么？好，观众最不想和谁拍照？我觉得我们好像是谁讲的？让观众看一看，有一个启发，或者说这个单元是录，猜猜看，五个女生谁男扮女装？真的啦，会变这样子。OK。上镜头小姐怎么会是我？哎，你跟你讲，大家都投你啦！上镜头小姐，最上镜头小姐哦、喔，是鬼影追追追还是什么？喂，接起来！哎，你先听听人家怎么讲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一定要有他答辩的机会。哎，你对啊，五位美女，谁最爱慕虚荣？梁光平，你觉得呢？这看服装，大家都穿的一样高尚，都一模一样的一套。不过我硬要这个指正莉莉的话，我觉得说指正莉莉法官呢 ，Pandy 嫌疑比较大。为什么？他今天呢？我觉得五号发型比较粗，怎么样？就是他啊 ，Pandy， 等一下 ，Pandy 比较粗跟爱慕虚荣 ，Pandy 把裙子撑破，给你们撑破了，所以他爱慕虚荣，他想买新裙子，真的。好，那个没有，这一题我没意见。大家是什么理由啊？因为而且Julie，你看他们都没戴戒指，只有Julie有戴戒指。哦，哎，这是细节，而且查入围，而且他戴在食指上，食指通常要炫耀的人都这样。这么解释，明星变得起，明星对呀，不对吗？我跟你讲，哎呀，三娇，那 Kelly 怎么被他戴中指？对，因为他基本上他是国外回来，要跟他吵架，你讲下面我要听不？哎，对不对？大哥不可以，还好哎。还好啊，对啊，你觉得你不是这样子的女人？我觉得我不是啊，这样子好。你知道你现在脸很心虚吗？你看，你真的你要演好一点，我们才猜不出来。他会觉得要找一个比较实在的，他就是要有钱的。所以交一个男朋友，想办法弄到没钱以后再换一个。也不见得是这样，可能是一山还有一山高。不是啊，遇到更有钱的又跌过去了，又换一座山的啦，也可以这样讲。但是 Annie 我觉得常被甩，笨笨呆呆，也是常换啦。你怎么说 Annie 笨笨呆呆？感觉反应比较慢，不知道会不会被男人骗。那你的意思就是说，那你的意思就是他以为他在换男朋友，其实是被人插话。那都怎么表现的？你那个心虚样不行啊，要装一下。好像有做那个事情，然后又说没有这样。对啊，就一次，人家都整个都是专业。话看不出来，大家是说不会被他骗的，对，乱讲。没有，还是有，只有 Annie 没有。只有 Annie 没有什么？等一下 ，Annie Joyce， 你的意思是说，每一个人都有车展的老板勾搭过？好，还是不是？来 ，Julie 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碰过这样的情况？有。怎么样？跟你要电话还是？请你吃宵夜。顺便车子，顺便车子也要送你哦。哎呦，真的吗？哎呦，车子也送你啊！他刚才说他站在300多万的车旁边，真的。那后来呢？我不需要这样出卖自己啊。Annie 呢？有还是有？乔大哥，乔大哥，没有。车展老板有时候约不到人，他说约他看是那个车子的弹性好不好。
cushion 好不好？哦，真的、啊、有老板约你说去看车子的 cushion 好不好？对不对？怎么行？没有啊，他就说，哎、欸，你们车子避震器怎么样？然后我买啊，然后我们去阳明山试看。不是啊，对呀呀呀，哎，这个很有技巧哦，干苦秀到阳明山上啊，喂，整个很清楚嘞画面，以及我们的机车人组，以及我们五位美丽的车展女郎，谢谢，马上欣赏更精彩的电视大擂台，来。